一点。你那不要搜，我好冒火啦。你看，干嘛呢？对，像那样子。这家你告诉我，我说把你弄来了。妈的，炒开就能再炒开去。刚才讲起了挺慢的，还不要的。没有啥来等红，这得给我们上起来。慢点吃嘛，你小时候家这样子，你要不下来炒点料就这样。